那简单的来改造这种进气口结构，去掉负面层隔道，来加装鼓包结合 DSI 进气道和可调式进气道的两种特点，变成所谓的可调式 DSI 进气道。那这种来说从理论上看是不错的，但实际应用上就要因机而异了。嗨，大家好，欢迎收看田宇观点。飞机的进气道呢，是为发动机提供压缩空气，同时呢，也控制进入发动机的这种空气的流速流量、气流均匀程度好的进气道不但是发动机工作的基础保障还是可以增强飞机的设计强度总体的降低总体重量，降低雷达反射的作用。早期的战斗机进气道呢为固定式的进气道，靠进气道的设计形态，把高速气流直接送入到发动机。这种设计简单直接但是无法调控进气道里的气流，于是发展出了可调式的进气道。那可调式就是在里边加装了挡板、气门等气流调节装置，进气道的总体外形也进行了改变，来适应超音速飞行下对高速气流的调控。这种进气道这飞机在不同的飞行速度中可以调控进气道的这种气流，来维持输入到发动机的空气流场稳定，保证发动机的工作状态，提高相应性能，也增强了飞行的安全性。可调式进气道比传统的固定式进气道有明显的优势，成了当今大部分战斗机的设计首选。但是可调式进气道没有解决飞机的机身在飞行中所产生的负面气流对进气道气流的影响。一旦负面气流进入到进气道，那巨大的空气流速差就会造成进气道内的空气流场紊乱，造成发动机熄火、停车等等事故。所以在战斗机设计时就会把进气道口和机身之间增加一个负面层隔道，来阻断负面气流进入进气道。可调式的进气道增加了调节装置又在进气口和机身之间增加了负面层隔道，这些呢都给飞机增加了重量。同时这种设计也增加了这个战斗机的雷达反射面积，于是呢对进气道的设计又有了减重和降低雷达反射的新要求。歼20战斗机的发动机进气系统采用了无负面层隔道的进气口设计，简称 DSI 进气系统。DSI 进气道呢，从基础理论上是一种对传统固定式进气道模式的回归，把可控的挡板、气门全都去掉也取消了负面层隔道，减轻了进气道的总体重量。那 DSI 进气道是如何解决空气流场调节和负面层紊乱的这种影响呢？它的解决办法就是在进气道前端增加一个鼓包设计。这个鼓包非常神奇，它不是简单的一个凸起，而是经过精密计算和设计的这种多面层结构。那当机身的负面层气流流到鼓包位置时呢，就会与机身分离，这样就避免了负面层气流进入进气道。同时呢，这个鼓包在飞机不同的飞行速度和仰角下都可以自动调节进入到进气道的空气流场，保障输入给发动机的空气流场稳定。如此的神奇它的难度自然非常之大，需要进行反复的实验，在风洞中收集各种参数进行计算，然后设计调整，再实验，反复多次才能够形成一个可以应用到战斗机上的 DSI 进气道结构。这背后呢有材料学的基础支撑，有空气动力学、流体力学的理论和实验，当然还有超级计算机在背后默默的算。那要搞出 DSI 技术，那需要大量的时间、金钱和边缘科学。所以呢，目前掌握了这个技术的国家只有美国和中国，其他国家想要研究恐怕有一定的难度。DSI 进气道呢，它的前期投入成本非常之大，后期的生产和这种制造难度就相应降低了很多。对于未来新飞机的设计中可以因飞机的技术性能、作战需求来考虑是否使用 DSI 技术。而成熟的机型比如歼11、歼16是否会应用 DSI 技术，那就要看这个机型的改动力度对原始飞机的设计情况分析，以及是要支付多少的改造成本。
因为呢，这些飞机啊要改造一个整体的进气道啊是非常之难的。但原来呢，他们选用了这个可调式进气道，那换用 DSI 进气道来说呢，它整体的形式会差异很大。对飞机来说会对整体的结构、空重配比、发动机布局都做调整，重塑机型，完全引入一个整个的 DSI 进气道，无疑是重新的飞机设计。那简单的来改造这种进气口结构，去掉负面层隔道，来加装鼓包结合 DSI 进气道和可调式进气道的两种特点，变成所谓的可调式 DSI 进气道。那这种来说从理论上看是不错的，但实际应用上就要因机而异了。发展 DSI 进气道呢，主要的目的就是要减轻飞机重量。那只是改装进气口结构，内部的气门隔板没有去掉，那进气道的重量并没有减轻这个改装 DSI 进气道的初衷就没有达成。如果呢原始飞机对它的这种重量要求不是很大，那进气口结构又影响了飞机的性能，那飞机现要想改成隐身战机，那么它就可以选择尝试在进气口进行 DSI 的优化。当然呢，这也要看整体飞机的进气道它曾经进行的设计是否便于改装。如果便于呢还可以考虑进行重新的 DSI 的这种是进气道结构的调整，那算是对原有战机的一个全面升级。不过呢，要从客观来认识到DSI 进气道并不是完全在性能上优于可调式进气道的，二者来说呢是各有优势的。那它们的设计是在这种进气道的这种气流控制、飞机重量和隐身性上做了不同的取舍。所以目前 DSI 进气道并非是可调式进气道的一个绝对替代技术。好了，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感谢大家收看田宇观点。喜欢的朋友欢迎大家积极留言、转发并点赞，我们下期见。